1年多，总看您发的公众号，正好这次有机会，我就赶紧给您发一遍了。我看你那个结节还是良性的，你现在有什么感觉？有点咳嗽，后背和肩膀这块一直都有点疼，因为孩子比较小，看孩子就比较累。咳嗽有痰没痰？没有痰，就是干咳，但是我干咳很多年了，就10多年了。嗓子眼儿这块有点痒了，注意上火，嗓子眼儿就这样一说话就有点痒。这个咳嗽和这个肺结节没关系，不要太焦虑。肩膀疼和肺结节也没关系，是不是有点受凉啊？因为我是北方人，在南方这边就有点不是很习惯，湿气比较重，感觉身体的经络就不是很顺畅了。南方夏天潮湿，先把它控制住呗。肺结节啊，咱们这边就开方子给你调整这个结节。